説話要同爹哋媽咪講喎。係啊，小朋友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爸爸媽媽，你哋係咪好感動呢？各位小朋友一定會做個好乖乖，永遠都愛你哋同埋孝順。軒、鄭以晴、胡傲祥、馮俊彥、翁月柔、鄭俊橋、賴軒婷、馮立賢、李欣晴、林信賢、潘以玲、陳雨晴、張力恒、岑齊尊、梁婉晴、岑齊媛、戚海嘉、黃清輝、鐘文浩、李漢燕、賴柏橋、葉雨晴、韓俊宇、駱明晴、張家信、盧佩晴、阮柏希、李雲樂、徐子喬、姚海晴、劉柏成、梁以喬、郭子柔、吳子佑、高晴、陳靜巧、梁柏維、馬瑞賢、譚子瑜、李子瑩、屈柏妍、陳靜、鄧依婷、李彩嘉、楊海玲、范樂怡、胡海林、曾偉軒、馬樂軒、施海圖。九龍城正校畢業生名單如下：秦天、陳柏宇、黃俊謙、李成業、蔡子怡、謝子睿、賀以飛、吳林希、黎思雅、鄭依純、郭心怡、李毅希、溫婉之、黃千瑩、郭美惠、何千月、宇俊新、林子陽、羅心月、馮正南、黃在祖、陳永信、李俊豪、陳子浩、蔡正熙、楊柏軒、林子瑤、陸欣婷、歐陽千羽、李心南、伍炳宇、侯志騰、廖樂賢、曾卓璇、陳欣希、祝立豪、黎月賢、林希彤、賴月雲、曾樂彤、黃正如、李曉星、黎仲希、彭雅智、張俊傑、毛海軒、謝旺東、何雪瑩、孫子希、余樂欣、黃雅希、梁思晴、鐘尚恒、吳慧瑤、羅子柔、李博賢、馮子彤、黃庭森、何家佑、楊善文、李恩穎、何家純、李柏軒、彭子穎、張永軒、郭俊齊、許喬迪、黃依彤、盧之瑜、胡嘉倫、葉月信、陳卓迪、黃子喬、洪嘉業、趙一陳、盧心月、何卓南、郭景睿、劉天維、林俊廷、鄺思瑤、邱潔信、彭楚依、黃俊熙、黃希媛、余曉恒、潘以森、林志廷、黎子樂、洪浩文、孫浩雪、張家善、張嘉莉、陳希晴。請謝師哥哥笑下啦！劉欣彤、周延定、趙康林、文日、白朗婷、劉永璇、黃海靜、陳卓穎、李思彤、何敏儀、盧樂希、郭信佑、鄧奕森、葉卓希、黎善瑩、郭雨彤、陳意雅、黃偉樂、黃欣許、林俊傑、陳子明、羅敏晴、李子軒、廖海玲、黃永浩、余修宇、黃靜希、劉意林、梁永靜、張之能、張慧晴、黃希蓮、陳各位來賓、各位校長、各位家長、各位同學，午安！陳以玲，午安！海嘉，午安！我哋今日好開心啊，因為今日係我哋嘉蘭幼稚園嘅聯校畢業典禮。今年係學校創校60週年，感恩60載，未來更精彩，就係慶祝創校60週年標語。我好開心啊！